你可能无法相信 ，Cybertruck 居然遭到了多家保险公司拒绝为其提供保险服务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让我们来看看吧。Cybertruck 是特斯拉于去年12月才正式开启交付的一款车型，在还没交付之前，该车型就备受瞩目，预定订单量更是超过了200万。然而这款车型从交付至今还不满1年，就因为各种问题累积被召回5次。根据一位车主透露，他投保的一家保险公司给他发去了拒保信，称他的2024款 Cybertruck 不符合他们的承保标准，无法为其提供保险服务。还有另一位车主吐槽道，称他在提车后也是找的这家公司买保险，但仅过去几个月，保险公司就拒绝继续为他承保。随后他尝试找了5家保险公司，但都被拒绝提供保险服务。还有很多车主表示，即使能找到保险公司，月保费也会相当昂贵，甚至比车本身的月车贷还要贵。这换作谁不得摇头？那么大家觉得保险公司是真的认为 Cybertruck 车型存在问题才拒保的吗？欢迎评论区讨论。